前两天和一个农资企业的技术人员说啊，现在这个磷酸二氢钾造假这一块已经不是像以前那样，啊，拿着硫酸镁充当磷酸二氢钾，现在他们这个磷酸二氢钾造假啊，已经到了一个境界了啊，什么境界呢？就是拿着一些复合肥充当磷酸二氢钾，因为现在职能部门啊抽检这个在下面农资市场抽检越来越厉害了，啊，厉害以后呢，你如果拿着硫酸镁去，造假做成磷酸二氢钾的话，很容易被检查出来。啊，面对着巨额的罚款，那怎么办呢？拿着复合肥去，啊，怎么做呢？就是用硝酸钾，啊，配上磷酸铀胺，啊，钾也够，你职能部门抽检的时候，钾也够，磷也够。所以说呢，一般情况下，你职能部门他不会轻易去化验氮的，因为磷酸二氢钾不含氮，所以他们不会刻意去化验氮，所以说呢，他这个就过关了。但是这种东西，如果你种植户用了以后，第一个呢，你花着磷酸二氢钾的那种价钱，实际上买了一个小的复合肥。还有损失很大。第二个，你用了以后，特别是在保花期可能会受到影响，在果实后期增甜期，你用了这种复合肥以后也会受影响。这种假的磷酸二氢钾呀，和这个真的磷酸二氢钾区别在什么地方呢？因为这种东西它用的是铀胺和那个硝酸钾，复配的，这两个都是速溶的。磷酸二氢钾因为它这个化合物的特性，就是在25度的常温的水温度下啊，溶解速度并不是说特别快。所以这个是一个最好的区别点，好比说你碰到哪些卖磷酸二氢钾，我这个速溶的，尽量别去买。说白了，很多时候可能就是拿着硝酸钾和这个每一个磷酸铀胺去复配出来的。这个种植户啊，如果想去购买一个合适的磷酸二氢钾呢，建议还是直接从原料厂家去买，因为啥呢？因为磷酸二氢钾我们种植的时候我们少不了，这个东西用量还不小，并且你放个1年2年它也不会坏，也不会过保质期。那就是尽可能的大包装去买。你像我们这，你前两天我给大家拍个视频看到了，就是说我们一个仓库里面光磷酸二氢钾一下子一买都买个十几吨，所以这样情况下你不会至于买成假货了。再一个呢，别贪便宜，是吧？因为现在真正磷酸二氢钾你出厂价格都将近1万了一吨了，那在市场上你看见就你看特别在网上卖的磷酸二氢钾，我看有的卖到喝到6000-7000一吨，再加上包装，再加上他们的分装费，你可想而知。这种产品到底真不真？